跳舞，走！小跳舞 vlog 开 V 喽！清晨的第一泡屎，别拍了，别拍了！好像如释重负，整个狗开心的飞起。日常遛霸环节，有，好快乐！跳起来呀！去买菜了！跳舞哦，帮妈妈看菜，妈妈去拿快递啊！我办事，你放心。跳舞过来，爸爸这有零食。我来了。没有。妈妈，刚才爸爸遛我的时候偷瞄漂亮姐姐的屁屁了。给跳舞整点彩饭，先来点狗粮，再来点小饼干，整点鸡胸肉，再来点吧，整点补充剂，最后再给他来点小零食。跳舞的早饭，掉了一颗，还挺好看。跳舞该吃饭啦！来了。再来个饭后小水果。
妈，咱继续啊，咱甭理他。
当你是一块西瓜，你会看到。
中秋节给小跳舞做小狗月饼，所有食材煮熟备用，剥皮、切块、拉丝。将所有边角料喂给跳舞，喂给跳舞。鲜肉切块，鸡蛋剥皮。哇塞，今天要做多少个呀？食材处理完毕，酒、腿、酒、腿、酒、腿，得到了3个好看的球。先做白皮蛋黄的，紫皮鲜肉，绿皮鲜虾。哇！看了。白皮包好蛋黄，上模具呀，哇，挺不错。鲜肉呀，小跳舞你别睡。绿皮包好虾仁呀。跳舞吃饭。
1、2、3，汪汪汪汪汪汪，汪汪汪汪汪汪，汪汪汪汪汪汪，汪汪汪汪。小跳舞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，宝贝！是不是着急了？好。要过来，我们出门啦！要不明天是你生日啦，去选个小玩具吧。就这个，可以摸猫吗？因为他很喜欢。很喜欢，我自己知道结账。对，挺喜欢。付钱。付钱。哎，你逃我追，你插翅难飞。这真好吃，小狗不能吃，你看看就行了。好，我吃吧。坏爸爸。没有我的，那我走。下午你还玩你玩具吧。不爱了。不香了。小短腿儿，你们好呀。我们这个有点愣头青。让我走，回家给你做蛋糕了。
跳舞吃饭。我来呢，我来呢。妈妈，我们今天吃什么？一上来就是开胃小黄瓜，吧唧吧唧吧唧吧。又来一个开胃小黄瓜，让我把它消灭吧。妈妈，这是什么菜呀？这是豌豆尖，有点不太好吃啊。哇，奶奶给我煮的鸡胸肉，你终于舍得给我吃了。继续，我要把它全部的消灭掉。你倒是给我买上呀，妈妈。还有吗？不会吧，这就当饭后水果了吗，妈妈？